各位朋友，大家好，我立功过来啊。这个是伟哥买的 C119试电板加插料遥控器，好，那插料遥控器我们打开，记得不管在什么时候，这个只要没有在玩，这个 hold 一定要往内打，这个叫 hold on。好，那么电飞机，他买了试电板，4颗电池都在这边。为什么要把机壳打开呢？因为要对频。好，对频的方法是这样子的，我们直接把遥控器打开，然后呢，飞机插电，插好电之后啊，这个小的这个是小的卫星接收，这边有个按键，压下去，然后它闪灯放开。常亮，这样子就对到了。这个时候呢，我们把这个电源拔掉，然后再重插，它就那个对频会对好了。等一下，我一共刚刚看了有一个东西掉了，我一共找一个新的把它换上去。以后要不要重新对频？不需要哦。为什么不需要？因为它已经跟着这台机子的接收已经跟着这个遥控器了。只要一插电，只要遥控器打开，然后呢，飞机一插电，它就跟着这个遥控器，就一辈子跟着它。除非那个对频键有人按到，或者是那一个接收坏掉了，或者是主板坏掉了，或者是遥控器坏掉了，才有可能也需要这个重新再做对频或者是检查，看看有没有问题。不然的话，就是它会一直跟着我们这个机子，没有问题了哦。我到底动袂着空哈，这接收放无好，把它锁好。这台呢，不知道为什么它尾旋翼已经破掉了，我们拿一个新的把它换上去。就您在其他的卖家那边，可能他就是直接就整箱出货，我地方因为测试过，所以有问题的会为大家都解决好。好，那记得哦，现在刚刚对频过了，对不对？遥控器要打开着，然后呢插电，这样就直接对频了，有没有？好，要飞之前建议旋翼稍微打开，轻轻的把它展开，不要用力压，不然会压到舵机可能就坏掉。好，起飞之前记得我们刚刚都 hold 嘛，所以现在推油门是没有用的，我们要把这个 hold off。好，这样就飞起来了。好，这一台很正。好，调一下摄影机的角度。那伟哥刚刚买这个应该也是初学飞友，来微控也调一下。我立功把这个 ESP 一样调小一点，虽然4动机，而且这个 C119耐炸了，但是调小一点对初学飞友来讲，挫折感会比较小，因为会比较好控制。我们在中间这个地方就好了，我们在移动摇杆都在中间这个地方就好了，这样就很正，有没有？然后呢，不要一次动太大的动作啊，还要再加上补油门，一开始的时候可能会不适应。一开始练习起飞降落，降落轻轻的这样降下去，起飞呢，让尾巴先朝自己转向朝自己之后再飞起来。然后呢，练习的是第一个科目啊，起飞降落会了之后，再来第二个科目就是对尾让它停在那边。
这个科目我们称为对尾停旋。然后对尾停旋不是说你手放开它就停在那边，那不可能，机啊一点飘来飘去，尤其小机子它比较灵动一点，它会自己有一点乱跑。这是每一台小机子都会有的特性哈，它没有 GPS。好，然后呢，这个对尾会了之后呢，再来就是侧边的停旋，这个都每一个科目都要花大概5到10颗电池，甚至像这个侧面停旋，就可能要花更多的电池的飞行数量，才能够熟练。然后呢，2个侧边停旋都会了之后，再来就是对头的停旋，头对着自己哦。这个每一个科目都要花比较多的时间，但是呢，熟能生巧，选择这一台当成第一台机子是不错的选择。遇到状况快要撞到的时候怎么样？不要想着把它救回来，直接打这一个按键让它掉下来。机子摔会不会坏？会，但是几率相当小。应该像这样子这种，在一个人的高度掉下来，如果正的掉下来，坏掉的几率应该小于1/1000啊。先在家里没有风的地方练习等到要到外面去飞的时候呢，那个等熟练了再到外面去飞到外面也只能在第一个禁航区不要飞，第2个人多的地方不要飞第3个有风的时候不要到外面的时候要开大洞，为什么呢？因为现在小洞我立功用左右倾斜，小洞的左右倾斜最大就这个样子我们开到大洞，左右倾斜角度就变大了，就比较能够扛一点风但是这个毕竟是没有螺距，然后呢又是那个碳刷的机种，所以没有办法。一支800呢，你是咧想啥？对了，这个学哥来这边，那遥控器常常放在那个机车行李箱里面，然后再跑出去玩。那机车行李箱会震动这个对电子的产品震动，对这电子的产品都会有影响。遥控器呢，你要出去的时候，那个背包装着都比放在篮子里面或者是放在那个置物箱里面好很多。因为背包背到我们身上会吸附那一些震动遥控器也尽量不要摔到震动或者是转用手转是无要紧啦。你若准乌多巴迄款转，迄就无法度好，这一台C129呢，1颗电池可以飞很久。超过10分钟，但是建议不要超过8分钟，不然马达容易坏掉。不要飞超过8分钟。飞完的电池呢，会有一点点热的。飞完的电池会有一点热的，不要马上充，等凉了再来充，这样子对电池的寿命会比较好然后充饱的电池尽快把它用掉。今天要玩，今天再来充。然后飞完1颗电池。休息5分钟，至少啦，飞行时间的一半，这样让马达有时间降温，这样比较不会坏掉。好，今天这个伟哥的这一台 C129介绍到这边，感谢大家收看，谢谢伟哥的帮助，拜拜。